本期视频联合 ROG 官方安排3个周边礼物，听清楚了，这才是主宰战场的终极装备 ROG 破风游戏耳机。当你的对手还在等待系统响应的时候，你已经凭借 ROG Speed Nova 无线技术完成爆头3杀，疾风传输速度、生化同步精确到毫秒级，天生变位不再是噱头，3模无线黑科技，会议室秒变战场，低延迟、低功耗、稳定性带来满满的安全感。2.4G 赫兹模式下，电池续航直接达到了70个小时，并且还搭载了闪充技术，15分钟即可战斗3小时。关闭 RGB 灯效与麦克风的情况下，续航更是拉到了70个小时，足够你从青铜直冲王者。50毫米 ROG 镀钛振膜大尺寸发声单元，音质简直就是声学核武器，完全还原了原声音效与细节，并且搭配哈曼声学定制曲线调音，听感更加自然平衡。游戏耳机配备了10毫米超宽屏吊杆麦克风，喷麦爆麦完全不存在，清新自然的音质在游戏对局内与队友更好的交流。未来科技机甲美学设计，双侧败家之眼大眼睛 logo 灯效闪光同步，还能自定义调节 RGB 效果。309克的轻量化设计 ，ROG 也是考虑到了佩戴的舒适性，从而呢做了3级可调整的拆卸弹性头带，适配各种头型，减少压力，增强佩戴舒适度。内侧呢搭配了人体工学椭圆形耳罩，采用透气网布材质耳垫，柔软透气，就算在夏天也完全不会有闷热感。侧边按钮操作起来也非常的直观简单，直接可以控制音量、静音与媒体播放，和电源一目了然。当然啦，它不仅是配于电脑、Mac、手机、PS 等设备都可兼容，就算在手机上玩也能享受端游级音效。最后，它不是配件，而是改变整场战局的战略武器。